来中国有一个男子，因为耍游戏耍输，防底迄粒太低的囡仔，到底伫个喙皮甲颔管，想袂到洗2天啊，也洗袂掉。咱的农业部讲，国内所使用的是食品级的红色的色素，请民众放心。 到现在还没有弄掉，每天出门穿高领毛衣、戴口罩，不然太丢人了。一个中国少年那边的阿妈菌有2大片，拿小长高型长伫脉印下，和朋友耍游戏输去红长印下，这双刷洗甲平贵红记记嘛是洗袂掉，今日当刮嘴暗，甲歹所在查查起来，外界就伫咧关注，国内敢会发生小啥事件？配方中当然有一些酒精溶剂然后让色素变性，然后让它那个酒精溶剂它会挥发掉，它就会粘着在上面。我们常常有人盖到啊，一阵子洗一洗就掉啦。人会一直洗手啊，你猪肉不会一直洗啊。咱台湾环检署使用的多载卫生检查合格标志，成分是食品级红色水溶性色素，因为内底有酒精溶剂，若是印伫咧铁牛羊表面，目水打去就真歹洗掉，不过免洗买当吃。暂时性的染剂基本上可以洗个2次3次，基本上都会洗掉。到真皮层比较不容易洗掉，在表皮层尤其表皮的角质层这表皮的最外层的角质层的附着上面的话，实际上是很容易洗掉的。医师强调，一般染剂若是印伫咧皮肤的表皮层，用清洁剂加洗几摆就当洗掉，无等伫咧真皮层就免受过烦恼。若是有问题，嘛是要去找医生检查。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